不要再哭了，我只是想要找你把话都讲完而已。我那一天嗑药了，所以我没有办法控制住自己。我也知道说对不起没有用，我一直都不想让任何人对我失望。尤其是我爸妈，但我总是会觉得，我就像他们人生的装饰品一样，身边都没有人是真的关心我。那如果我不符合他们对我的期待，我是不是就没有用处？总之，我真的已经做错很多事情了。对不起，我又让你受伤了。庄英文，你是白痴吗？我是强暴你的人，不要可怜我好不好？我知道你说的都不是真的。哪一句话不是真的？你真的有很了解我吗？你如果不了解我，就不要可怜我。你不要，我没有可怜你，你不要追我，求，我求你，离开了。英文，这是我唯一一次可以替自己做选择的时候。你不要闹了，你快开门。